台风夜风雨交加，右侧店家招牌当场被强风吹落地面。地点在新北市汐止一间诊所，远警到场拉起封锁线，招牌不堪强风吹拂，重摔在地，铁皮屋顶垮在人行道上。台风带来的灾情还有这。 屋顶被贯穿一个大洞，树枝插进屋内。这里是新北市三峡一间民宅，走到后院一看，山坡上的树疑似因为大雨倒塌贯穿屋顶，但小犬不止带来灾情，也引发车祸。白色小货车刚转弯，却往右偏移，撞上路缘。车祸发生在台北市大同区，驾驶自称风太大才会打滑自撞，但北基桃是这一次台风唯一没放假的区域。民众涌入蒋万安脸书反映劝和两极，有人指出骑车上课真的很危险，生命受到威胁；也有人说没放假代表灾情小，大家应该要开心。而5号上午也有人留言，果然风雨停歇。因为我觉得风雨还蛮正常的，干嘛放假？ 镜头转到宜兰，虽然放假，上午却出现大太阳。没有误判的事情啊，就刚刚一直提到，我想包括中央气象署也都一直对外提到，他们所做的相关资料啊，都是提供给各县市政府啊来做预判参考。宜兰民众似乎觉得赚到1天假照常外出，当地的店家则忙到手没停过。业者指出，新鲜肉品必须提前处理，宣布台风假后打折公布在网络上，预计能够全部卖出。真的有风雨在放假嘛？人家做老板的是不是也要开工？就为你这样放了1天假？ 百货公司门口贴出告示，台风停业1天，但没风也没雨，新竹民众似乎很无感。可能就真的天气的状况没有达到需要放台风假的标准，因为新竹市毕竟它腹地很小嘛，然后没有山区，所以可能影响没那么大。民众对于放台风假解读不同，尽管上午感受还不明显，也别乱跑，一旦天气骤变，小心发生危险。TVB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